Hello，大家好，又到了滴滴谈经时间。今天我们应该是做封神系列男神的最后一期了啊，所以就来讲一讲黄燕西和侯元文两个人。首先来看一下黄希燕的星盘啊，又是一个群星摩羯座啊。这个剧组的演员真的是土象非常重啊，待会儿大家看侯元文的星盘就知道了啊，他是一个群星金牛座。所以啊，算上我们之前说过的于是、黄燕西都是群星摩羯座，此沙和侯元文是群星金牛座，就连 Daddy 费翔也是一个群星摩羯座，李云瑞是一个处女座，所以真的是全员土象星座除了陈牧驰啊，他是一个双鱼座水象星座，但他的月亮星座也很有可能是摩羯座的。乌尔善导演本人是一个群星双子座啊，所以这就是一个风象星座的导演带领一批土象星座的演员拍出一部旷世奇幻大片的故事。说实话，像乌尔善导演这种高强度前期长达2-3年的培训时间的拍摄方法，演员如果没有重一点的土元素的话，是挺难坚持下来的，更需要一种踏实隐忍、能沉淀、能折服的品质。那乌尔善导演他是群星双子座风象星座嘛所以他是非常客观理性的，也使他能够本着一个纯粹以艺术创作优先的理念，就怎么样做对这部电影好他就会去怎么做。前期大费周折的投入多少，演员辛不辛苦，流量要不要放，在他这边都是靠后的事情啊。然后我们还是说回黄燕西的星盘，再说了他是一个群星摩羯，所以他的太阳、天王、海王都落在了摩羯座。之前好多期看到的这种现象都太多了就很多明星应该说是90%吧，它的重要的星体，比如说太阳月亮都是和天王、海王有相位的黄燕西这个合相也是非常的强天王给了他这种创新的意识、前卫的思想、特立独行的个性，海王给了他艺术的气质和细胞以及这个温柔的性格。这些要素做明星就很需要嘛。而且这边和木星也有一个刑克的相位，木星是最大的吉星那太阳和木星有相位就是事业上会遇到贵人，比较容易能得到这个资源。但是它这一堆的星体是被一个入弱又逆行的火星给冲了所以这个行动力还是会有一定的问题天王就是有点像这个 ET 的感觉所以他的行为会有一些前卫怪异甚至 gay 里 gay 气的你们都不用奇怪海王就是一种消融就把一个东西沉入大海的感觉就有点像它的字面意思，海王本王。所以这个火海对冲呢，会让他变得行动力涣散，而且会没有目标，就是一种迷茫迷糊那还好他这边有个太阳有个木星，让他这个个人意志思想给拉回来一点。这个木星是在这个 T 三角的顶点，所以这个贵人对他来说也是非常重要加上他自己意志的这个配合，其实火海对冲对男生来说是一个挺不太好的事儿尤其他火星还是入弱的，又逆行。那如果他是晚上出生的话呢，还略好一点。如果是白天出生的话呢，这个火星就非常凶了。之前很多期都说过这个火星呢也代表 sex， 所以男生的火星呢最好不要落在这么柔、这么软的星座上面。这也就罢了可以说他这个行事比较温柔体贴但是他又被这个海王给冲了一下，所以这个火星真的被冲的有点七晕八素的再加上又有个火天冲，喜欢新鲜的，喜欢特别的，真的是靠他自己的意志还有这个木星代表了文化和道德就靠这两个东西去拉住他。我刚发现他的金星是落在了水瓶座，那对感情的态度就是很前卫少数派的，就是和别人不一样。再加上他的火星就是 sex 也是很独特前卫的，所以你们想的那个也不是没有可能。他天王星能量很重总体思想行为各方面都是一个非常新潮欧本的人金土合相谈恋爱倒是非常的踏实可靠，谈一段恋爱可能会谈比较久比较稳定。当然对感情也会有些不利就是会有点压抑或者影响桃花容易晚婚还好他这个金星和木星是有个三合的给他挽回了很多桃花所以总体他的情感桃花都会是有的不缺而且还很稳定。
这个火星还和冥王有个三合啊，所以这个火星是承受了很多啊，和三王星都有相位，和冥王成相其实对他有好处的啊，能够缓解火海对冲给他带来的那种漫无目的的感觉，能够让他的行动变得有意志力，有个做大做强的感觉就上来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侯文元的啊，他是太阳水星落在了金牛座，水星是在太阳光束下，还是一个逆行，水金牛本来讲话就慢，还逆行就是有点磕磕巴巴的经常会短路，合相了太阳啊，就是想说但是嘴又不利索，脑子也跟不上。然后日水金牛座啊，三合了这边一堆的摩羯座也是土象能量非常的重，它是有一个日冥1度内的对冲，所以这个控制欲支配欲绝对是很强的就是想要当大佬。我还看过一个采访就是说乌尔善导演第一次看见他的时候，心里就在想，这小子不知道哪来的自信，就是这个日冥对冲迷之觉得自己一定是个老大，和他的角色还挺符合的这么看来，乌尔善导演选人的眼光真的是牛逼。因为他父亲从小对他也是这种非常控制型的教育他小时候还觉得这方面挺难受的，所以长大后就是拼命的要让自己强大去反控制别人，就有这么一种心气儿他是有2个楔形结构除了这边和一堆摩羯座然后这边的火星、太阳、冥王也是一个楔形结构。这个大佬做事情都是敢做敢冲的，而且要把它做大做强。这颗木星长得很好木巨蟹是着生的，和海天是对冲，和火星有个三合，所以他是有这个目标，也有这份理想还有从天而降的幸运，并且能够为这份目标理想去行动拼搏的。他的金星是落在了白羊座，落陷首先对感情肯定是不太有利的，而且他又可能是金月对冲，现在于是已经有很大嫌疑是金月对冲了，然后他也是很有可能的，他这个对冲的还挺紧的。金月对冲意味着什么？相信看过前几期的小伙伴都应该了如于心了，而且他金星又是落陷的，这个对感情就很明显的不利了。第一个，金星白羊很直接吧他金星又是东出的，所以看见喜欢了他就会上去追，就会去撩，也喜欢这种简单直接天真的女生。但是呢，他同时又喜欢那种优雅美丽待人接物很得体的女生，这个就会让他摇摆不定，选择综合症了。然后金木也是有相位的而且还互融，所以桃花也是很旺的，大家自己去品吧。那这边再简单的来说一下李云瑞他是一个太阳处女座，水星也落在了处女座，水星处女是入庙的非常好，他的表达思维都是很严谨的有条理有逻辑，但是呢他对面是被一个土星冲了一下，所以话就会比较少，然后水海三合，所以他的思维是那种逻辑思维和灵性思维并存的，你让他拎出哪一面来都可以然后同样也是日木三合，贵人运很好，日冥是有一个刑克，内心也是很强势很有 power 很坚持的别看他外表很柔弱的样子，他要是内心不强的话，怎么能在那么多人当中脱颖而出的。然后他金火合相个人情欲非常旺，火星入落在巨蟹座，也是对冲了一个海王，这点和黄燕西真是一毛一样，所以这个行动力方面还是有些问题会容易上瘾之类的。火星唯一比黄燕西好的就是他没有逆行，当然也会给感情带来一些问题，比如容易情绪化就会分手那他也会更中意那种软妹子，温柔亲切有包容心。好啦，今天封神男团的最后3位我们就分析到这里啦。喜欢我请关注我，给我一键3连，让我们边吃瓜边学习占星知识，下期见吧。